深哎，有点痛哎，啊！Oh my god！ 这过程有点痛苦哎，你有看到我在哭了吗？而且我真的很深入哎，然后它真的是会让你一直想打喷嚏，然后又有点想哭的感觉，非常的不太舒服。Oh my god！ 啊，换另外一支鼻子，那一样你也是要很深入，这真的是自己搓，但是很难下手哎，感觉有点在虐待自己。好，或者检验，继续。哦，不太舒服，这只好一点，可就很痛。Oh my god！ 哦，这裁剪，这自己搓还真的蛮痛苦。哦，我现在已经到底嘞。好，哦，流眼泪，超爆流眼泪，太痒。那我们继续下一个右边鼻子，应该是差不多的概念。哦，来吧，鼻涕都流出来了，好像哭过一样哎，搞得。哎。哦，哦，很难塞。我已经流眼泪了。OMG， 旋转1次，2次，我能转10次。哦 ，OK， 然后另外一边，我觉得我应该10次了。出验刷在这里，不要用手触碰尖端，尖端有一些毛毛的地方。哭了，你是不是插太后面了？有吗？我不知道。不舒服，痒的，然后它真的是会，它真的是会插进去之后会碰到一个底。把这个采样的放进去，然后再来静置1分钟，是什么感觉？就是痒痒的，然后想打喷嚏。